became convinced that the flight was quitted the ship. 这是人类太空旅行中最惨烈的人为事故，5000个处于休眠中的人类被送进外太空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无尽的黑暗与孤独，然后在绝望中慢慢死去。而驾驶员之所以做出如此丧心病狂的事，是因为他患上了太空幽闭症。只要长时间身处在太空航行或者休眠状态，就会患上这种疾病，轻则出现幻觉、丢失记忆，重则人格分裂，甚至做出反人类、反社会的行为。而这艘前往坦尼斯星球的宇宙飞船，却发生了更加恐怖的事。故事发生在2153年，世界人口暴涨至244亿，因为地球资源的匮乏，导致各国之间战争频发，于是人类不得不将目光锁定浩瀚无垠的宇宙。终于在几年以后，探测器发现了一颗人类宜居的星球，它被命名为斯坦尼，环境几乎和地球一模一样，而且还进化出了自己的生态系统。直到2174年，人类的科技已经足够进行星际航行，在地球资源即将耗尽之时，一艘名为极乐号的宇宙飞船正式前往斯坦尼星球。船上搭载着6万名人类夫妻移民者，因为要进行长达123年的漫长之旅，他们全部都进入了休眠状态。期间由船员们分成3人1个小队，轮流负责飞船的日常运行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一名船员突然从休眠舱中惊醒，因为长期休眠所带来的副作用，他想不起来自己身在何处，也忘记了自己的身份，直到看见休眠舱上的名字，这才知道自己叫鲍尔，也慢慢找回了一些丢失的记忆。可穿上衣服后，鲍尔却发现飞船的电力系统出现故障，舱门无论如何都打不开。就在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时，另一个休眠舱再次被打开，醒来的人名叫佩顿，是鲍尔的队长。在鲍尔的帮助下，佩顿很快就恢复了部分记忆。两人发现他们不是被正常唤醒，而是被电脑自动唤醒的，因为并没有看见前来换班的小队。为了搞清楚发生了什么，佩顿通过辅助电力熟练地启动了操作台，可无论他怎样呼叫，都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更诡异的是，他们的第3名队友却消失不见。种种奇怪的现象让两人意识到飞船很可能发生了意外，但不管怎样，他们的首要任务是恢复飞船的供电系统。鲍尔猜测是反应堆出了问题，于是打算去重启反应堆，而佩顿留在原地指挥。由于所有舱门都被关闭，鲍尔只能从通风管道爬出去，可爬着爬着，他就不小心掉了下去。刚打开荧光棒，就看见一具干枯的尸体。从对方衣服上的名字来看，确定他就是消失的第3名队友。看来是在爬出去时发生了意外。鲍尔不敢过多停留，赶紧拉开管道下方的隔板，就这样成功来到了外面。他拿着手电筒开始四处查看，却突然听到异常的响动。走过去一看，竟然是一个女人正在撬门。看到鲍尔后，女人立刻仓皇逃离。等到鲍尔追上去时，却看到一个人影一动不动地站在过道中央。他尝试与对方沟通，可并没有得到回应。等到走近以后，才发现竟然是一具尸体挂在那里，他的死相凄惨，上方被一根钢丝绳挂着，似乎是别人设下的陷阱。就在这时，刚刚那个女人突然从身后袭击了鲍尔。面对架在脖子上的利刃，鲍尔赶紧表明自己是船员的身份，可对方并没有理会，只是不停地在他身上搜寻有用的东西，还叫他脱下自己的鞋。就在鲍尔准备乖乖照做时，女人突然抬头看向前方，似乎有什么东西正在靠近。当他再次回头，身后的女人却又不见了，伴随着一阵阵恐怖的嚎叫声，身后悬挂的尸体突然被拖了上去。只见一个奇怪的身影正在啃食那具尸体，鲍尔吓得赶紧转身就跑，找到一个房间躲了起来。他小心翼翼地暗中观察，终于看清楚了对方的真面目。这些浑身白皙的怪物到底是什么？为何会出现在飞船上？鲍尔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，可偏偏就在这时，通信器里传来佩顿的声音。鲍尔赶紧用手捂住，不料声音还是把怪物引过来。幸好刚刚那具尸体吸引了怪物的注意，鲍尔侥幸逃过一劫。等到外面安静后，他赶紧把刚刚看到的一切都告诉了佩顿，可佩顿却表示当务之急仍是重启反应堆，同时进入飞船驾驶室，取得飞船的控制权。为了安全起见，鲍尔首先来到武器库，给自己配备了一把脉冲武器，因为是用来镇压刁民的暴动，所以武器的威力并不大，但总比没有好。随后在佩顿的指引下，鲍尔开始往反应堆的方向走去，可很快他又发现一个被陷阱抓住的船员，看样子这些陷阱都是怪物布置的。鲍尔以为他已经死透，不料刚上前查看，对方就突然睁开双眼。反应过来的鲍尔赶紧叫他闭嘴，因为声音会引来怪物。等到他安静下来后，鲍尔就将他从陷阱中解救了下来。看着船员手臂上的编码，他发现对方竟然是第6支队伍，而鲍尔是第5支，这说明他是自己的轮班人员。鲍尔询问他发生了什么，可船员并没有回答，只是自顾自地往身上涂抹机油，以此来掩盖身上的气味，防止被怪物追踪。完事后的男人准备离开，却突然听到怪物的嘶吼声，蓝色亮光代表他们已经近在咫尺。船员赶紧往反方向跑，鲍尔见状也紧随其后，可怪物已经发现了他们。
很快就追了上来。两人分别找个地方躲了起来，没想到全身涂满机油的船员反而被率先找到。怪物用绳子将他吊在半空，一拥而上，当场就把他吃掉。鲍尔本想救人，不料武器的杀伤力不够，自己的位置反而暴露，在逃跑的途中还不小心中了怪物设下的陷阱。危机之时，一个身影及时出现，把绳子割断，将他救了下来。接着关上肛门，将怪物拦在了外面。男人名叫阿伟，是农业部门的员工。得知鲍尔要去启动反应堆，他也打算一同前往。可刚打开一扇肛门，他们又遇见了一开始的那个女人，双方瞬间扭打在一起。鲍尔不慎被他推了下去，女人紧随其后，想要继续抢劫鲍尔。好在这时阿伟及时赶来帮忙，两人身手都不错，显然已经在飞船上生存了很久。眼看他们打得难舍难分，鲍尔果断一发能量脉冲炮进行阻止。毕竟他们的敌人是那些怪物，想要活着离开这里，只有团结一致才有机会。见两人没有恶意，女人渐渐放下戒备，选择跟他们一起组成一支3人小队。她对飞船的环境非常熟悉，知道一条前往反应堆的捷径。但就在女人开门时，那些烦人的怪物又追了上来。关键时刻，鲍尔手中的脉冲武器起到了作用，很快舱门被打开。3人赶紧钻进去，在最后1秒成功关上了舱门。原来这里是一个巨大的基因库，保存着地球上几乎所有生物的样本。它就像一个诺亚方舟，是飞船上最重要的实验室，因此供电系统也是独立的。而女人则是负责看管基因库的生物学家，醒来以后就一直住在这里。可如果不尽快启动反应堆，这里的供电也撑不了多久，到时候这些生物都必死无疑。说完，阿珍就拿出一只蚂蚱，给鲍尔补充了一点蛋白质。接着3人继续朝目的地进发。当他们来到一个休眠室，发现大量休眠舱都是空的。根据阿珍所述，休眠室就是怪物的狩猎场，因此大部分人还没醒来就成为了他们的口粮。显然这里不宜久留。可走出去没多久，鲍尔和阿珍就相继掉了下去。当荧光棒打开的那一刻，两人都被眼前的场景吓坏了，因为目光所及之处皆是怪物吃剩下的人类骸骨。他们刚从下面爬上来，就发现一只怪物早已在外面等候多时。鲍尔还没来得及扣动扳机，就被对方一脚踹飞了出去，手中的武器也掉在了地上。幸好阿珍及时出来解围，可转眼之间怪物就消失不见。就在阿珍环顾四周时，躲在上方的怪物突然从天而降，来不及反应的阿珍被瞬间制服。鲍尔见状赶紧冲上去将怪物爆开，但自己又被对方踢飞了出去。眼看怪物再次来袭，鲍尔随手抄起一根铁棍就砸了过去。可这点伤害对于怪物来说简直就像挠痒。就在这时，阿伟也加入了战斗。怪物虽然强大，但也抵不住3人的同时进攻。然而他们好不容易解决一只，却发现怪物老大一直在高处观战。只见他一声令下，大批怪物蜂拥而至。3人见状只能选择逃跑，但让鲍尔没想到，他们竟然首先吃掉了地上的同类。看来因为飞船食物短缺，怪物们也选择了最残忍的生存方式。不过还是有少部分怪物朝他们追了过来。在逃跑的途中，一个休眠舱意外被打开，里面的男人刚呼吸到新鲜空气，就成为了怪物的口粮。3人则趁机逃脱了追捕。而在控制室这边，佩顿也听到了异常的响动，他拿着铁棍上来查看，却发现是一名幸存的船员。男人说自己叫盖诺，是第4支轮班小队的成员。飞船发生意外时，他们正在值班。看着他身上的血迹，佩顿立即质问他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可盖诺却提起了太空幽闭症，他说另外2名船员患上了重度太空幽闭症，因此逐渐陷入疯狂，自己为了自保才不得已将他们杀害。听到这里，佩顿立刻变得警惕起来，因为2人同时患上太空幽闭症的几率非常小。他不信任眼前这个男人，于是将他关进了休眠舱里。与此同时，逃过一劫的3人来到一间隐蔽的舱室，却在这里遇见了另一名幸存者。老黑一个人住在这里，就连他自己也不知道住了多久。之所以能够在这样的环境中生存下来，是因为他从不相信任何人。不过他还是贴心地问3人饿不饿，并且给他们准备了一些黑乎乎的食物。期间，阿珍和鲍尔也开始讨论外面那些怪物究竟是怎么来的。作为生物学家的阿珍猜测，怪物就是由飞船上的移民者进化而来的。因为在登上极乐号之前，所有人的身体里都注射了一种酵素，这种酵素可以帮助人类快速适应新家园的环境，而飞船上的环境让他们进化成了这个样子。但即便如此，短时间内也不可能完成这样的演变。唯一的解释就是他们被唤醒的时间比想象中的要久。听了2人的谈话，老黑把自己知道的一切都说了出来。原来在极乐号离开地球不久，就收到了一条来自地球发来的信息，这是一个绝望的消息：人类之间的战争导致人类灭亡，地球彻底消失在了太阳系。 You're all that's left of us. Good luck. 看到地球已经不复存在，正在值班的3名船员受到了严重的打击，他们的精神逐渐崩溃，最后陷入疯狂，甚至开始自相残杀。最终就只有一个人活了下来，失去了道德和法律的约束。这个活下来的人做出了很多疯狂的事，他没有把这个消息告诉其他人，而是把自己当成掌控一切的上帝，并且开始玩弄飞船上的所有人。他随机将一些休眠舱打开，把移民者们流放到同一个舱室，让他们在里面自生自灭，同类相食。玩腻了他就躺进休眠舱，醒来之后又继续玩。在此期间，
飞船上诞生了一个邪恶的小型社会。为了适应飞船上的环境，经过厮杀幸存下来的移民者逐渐发生变化，最终进化成了外面的那些怪物，而酵素加速了他们的演变过程。听到这里的三人虽然有些不适，但却并没有精神崩溃。他们决定继续按照原计划重启反应堆，拯救人类最后的希望。可更糟糕的是，佩顿告知几人时间已经不多了，因为如果不尽快启动反应堆，飞船的整个系统也会崩溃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没命。这下老黑也不得不选择加入他们。根据佩顿提供的路线，4人小队立刻出发。然而此刻的他们并不知道，那个自称为上帝的男人已经再次苏醒，他就是被佩顿关起来的盖诺。好在过程还算顺利，小队成功来到了反应堆的位置，只是让他们没想到，这里同样也是怪物的老巢。成群的怪物正在下方睡觉，而想要重启反应堆就必须通过眼前的吊桥，因为年久失修，吊桥早已摇摇欲坠，稍有不慎就会万劫不复。在阿珍和阿伟的配合下，鲍尔侥幸捡回一条命，但他还是不小心掉到了下一层。好在弄出的动静并没有惊动怪物。此时阿珍成功到达了对面，可他却不知道打开设备的密码。在不能发出声音的情况下，眼下只能将希望寄托于鲍尔。掉下去的鲍尔试图穿过怪物群，从对面的楼梯爬上去。为了掩盖身上的气味，他找到一块血迹斑斑的破布盖在身上。就这样，鲍尔蹑手蹑脚，小心翼翼地往前挪动，生怕发出一丁点声响。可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马上发生。眼看已经到达对面，老黑的手电筒却不合时宜地掉了下去，发出的声音成功唤醒了所有怪物。被发现的鲍尔拼命往上爬，终于在阿珍的帮助下成功到达目的地。但同时怪物也蜂拥而至，老黑见状赶紧开溜。为了掩护两人，阿伟果断松开吊桥向怪物砸去，然后大声吼叫，将手中的武器扔出去，成功将怪物们全部引开。趁此机会，鲍尔立刻输入密码，经过一番操作，终于启动了反应堆。一股巨大的能量瞬间喷涌而出，把周围的怪物全部化为灰烬。飞船总算恢复正常，完成任务的两人也顺利离开。他们打算前往控制室跟佩顿会合，可阿伟就没那么幸运了。怪物老大追上了他，不得不说这个老大很讲武德，见对方手中没有武器，便豪爽地将自己的武器丢给了他。老大想来一场公平的决斗，却高估了自己的战力，一开始还占据上风，也让阿伟吃了不少苦头。但他不该去咬阿伟的腰子。吃痛的阿伟抓住机会，拔出老大身上的利器，朝着他的脖子疯狂输出。就这样，犯下傲慢之罪的老大当场惨死。然而就在阿伟准备离开之时，身后却出现一个怪物小孩。他举起武器缓缓靠近，可看着对方一副人畜无害的样子，阿伟还是不忍心下手。没想到下一秒，小怪物突然挥出了藏在后背的刀子，直接割破了阿伟的喉咙。而此时的控制室这边，原本被关在休眠舱的盖诺不知道什么时候跑了出来，他手里拿着镇定剂，缓缓朝佩顿靠近。两人瞬间扭打在一起，最终佩顿不敌对方被制服。可当镇定剂打入佩顿的身体，奇怪的一幕却出现了，两人的身体竟然融合在了一起，最后只剩下佩顿一人。原来佩顿的真实身份其实是盖诺，刚刚发生的一切都是他幻想出来的另一个人格，他只是占用佩顿的休眠舱，冒充了鲍尔的队长。老黑好不容易来到控制室，就被清醒过来的盖诺一针戳死。很快阿珍和鲍尔也终于赶来，可鲍尔却突然变得警惕起来，因为他察觉到眼前这个男人并不是自己的队长。原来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鲍尔的记忆已经全部恢复，他认识自己的队长根本就不是眼前这个人。事已至此，盖诺也只好承认，他就是那个让飞船陷入灾难的罪魁祸首。盖诺不停地对着鲍尔嘴炮输出，希望他也能加入自己，跟他一起建立一个全新的世界。可现在鲍尔只想知道飞船究竟到了哪里。在他的威胁下，盖诺打开了飞船的防护罩，没想到出现在眼前的并不是太空，因为外面没有繁星，而是多彩绚丽的海洋生物。原来他们早已到达了坦尼斯星球，只是由于飞船无人驾驶，自动降落在了海洋里。打开飞行日志一看，时间已经来到了3097年，原计划123年就达到坦尼斯星球，可现在却过去了整整923年。怪不得飞船上的人类能进化到这种程度。得知真相的鲍尔一时间难以接受，不料盖诺突然朝他发起攻击，现场顿时陷入一片混乱。鲍尔手中的武器不小心打中一旁的设备，弹出去的碎片刚好击碎了上方的玻璃，在深海高压的作用下，裂缝变得越来越大。鲍尔见状，赶紧带着阿珍前往逃生舱。下一秒，大量海水涌入飞船内部，来不及逃走的盖诺瞬间被淹没，结束了自己变态的一生。幸好鲍尔和阿珍及时进入了逃生舱，在即将被海水淹没的那一刻，逃生舱终于弹射了出去。可在上升的过程中，舱内仍在不断涌入海水，但两人还是坚持到最后，成功来到了海面上。随着舱门被打开，两人第一次呼吸到新家园的空气。而此时飞船也检测到船体破裂，并且把仅剩的1211个休眠舱弹射了出去。很快海面上就布满了休眠舱，幸存的他们将带着人类最后的希望，继续在这颗星球延续地球的文明。